咳嗽再凶再厉害，白开水里加3宝，1分钱都不用多花。大家好，我是钟燕医生。从现在开始，只要您在评论区打个招呼，从此你身边就多了一位医生朋友。今天你能刷到我，证明我们有缘分。今天我就把这个方法免费分享给你，就是希望大家能少遭罪。如果你晚上总是咳嗽，咳到睡不着觉，而且痰稀白、怕冷，这就是中医说的风寒袭肺，寒邪堵在肺里排不出来，咳嗽就总好不了。调理以温肺化痰为主，回家试试用1颗大蒜拍碎，生姜切丝，1勺白糖加水煮开，趁温热喝，坚持喝3天，能温肺散寒、化痰止咳。